希望怎么样呢？你先把它放到这个 stream 里面，自串的资源档里面，到时候呢用 ID 的方式再把它连接过去。哎，那你想说，我干嘛要弄得那么复杂？其实哈，你要知道，就是说 Android 很厉害的地方，就是它会希望哈你是做多国语系的版本。那所谓多国语系，就是说，如果你按一个你确定这个按钮，你在你们国家是 OK 的，可是你到日本、到韩国、到其他国家、到美国好了，别人谁是看得懂确定这两个字是什么东西？对，那所以他会希望说，如果今天假如他是韩国人，他用他的手机开起来的话，那是韩文，日本人看到的是日文，美国人看到的是英文，哇，那这个你的 app 就通行全世界100多个国家了。那你这样你的 app 一定就比较容易这个被下载哈、哦，所以呢，他会希望说你把这些文字字串写到 value， 哈、哦、value 里面的话呢，那将来呢 value 后面有个 dash， 比如说 dash JA 的话啊就是日文版，哈、哦，然后呢 dash 可能其他有一些这个可以查得到的哈、哦，不一样的语系，不一样的资料夹，它就会放不一样的这个语系。那将来你就可以做这个多国语系。那如果你要做多国语系，很简单呢、啊、，Google 翻译一下就好了。那虽然翻的不一定很好了，但至少对方应该还是可以看得懂。哦、OK， 那其他的话大概类似像这样子。那其他的话还有这个 manifest 档啊，这个也非常重要。里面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个 manifest 档里面到底做什么？特别注意啊、哦，这个叫做 Android 的 manifest 啊、哦。那这个 manifest 档里面呢，是一个十分重要，它是让 Android 的作业系统呢，所提供的这些基本讯息的一个清单，然后呢，这个当然不同于 Windows， Android 的系统呢是透过 manifest 档啊，先确认这个应用程式，才能知道呢，这个如何去执行这个应用程式，不过这个可能讲太抽象了，将来呢，还是会遇到用到这部分，比如说举一个例子好了。我如果说我要启用什么呢？启用那个 GPS 功能，那启用 GPS 功能的话，其实这个会牵涉到你的相关的设定档。那如果说你要启用的话，你就必须要在 manifest 里面做设定。如果你没有做设定的话，你是不能够使用这个 GPS 的功能，好，或者简讯功能也是一样，只要牵涉到那个硬体相关的控制，就必须在 manifest 档里面做设定。那这个我想我们后面会再做说明哦。OK， 那请各位稍微了解一下这相关的哈、哦，大家看一下了解一下里面的这相关的哈、哦，这个目录的一个结构，好吧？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。